在成都参加了一场火锅爸爸宴的场景，有被震撼到。如果说别的火锅店是平地一声惊，那么这家火锅店就是爸爸宴吃过，火锅爸爸宴还真的是我第一次体验的。第一步先随礼，你好，记一下。贵客一位。顺着走进去就是各种小吃的摊位，往里走还可以体验他们的非遗。祝大家年年有余！哇，招财进宝好喽！氛围在此刻甚至超过了我对菜品的追求。当当，火锅爸爸宴，非常新奇的一个体验。在爸爸宴开宴之前，咱们先来吃一点小吃吧。他们现在在看吐火和变脸表演，我在这儿猛吃钵钵鸡。平常老话都说，火锅的第一筷子用毛肚检验一下。今天火锅爸爸宴第一筷子，咱们也下毛肚，看一下上面这个小刺，你就知道这个毛肚鲜不鲜。第一口毛肚煎也活该，现切鲜牛肉就是立盘不倒。我们下锅，一大夹牛肉。果然，在锅底过关的基础上，食材只要新鲜一点，随随便便发挥都很好吃。我们刚刚开锅下到肥肠，他们家卤菜是这个。当当，有一个小熊猫站在这儿的千层肚，吃爸爸宴也会有人给你夹菜哈，直接夹到碗里，就是有点烫。来喝一个他们这个饮料吧，他们这些饮料都很有说法的。这个是前为茉莉和雅安的蒙顶，就是把我们四川的特色的茶叶都给用上了，很清爽的一个味道哎。真的，在成都火锅我吃了非常多，但是像这种超级热闹的火锅爸爸宴，还真的是我第一次吃，就让你感觉爽。所以最近有想吃火锅爸爸宴的朋友，可以看这家金门可冲。在成都玉林路有一家开了20来年的老辈子严选川菜店，靠着一口香酥鸭和口水鸡，让我晓得了成都20年前的老味道是啥样子的。现点现做，锅气十足，甚至连他们家鱼逮起来都还得疯狂的摆，这红油好香啊！小姐，你们这个店开了多少年了？在这儿开了有20年了。他们家真的是成都这种非常老派的川菜店。先来第一个心心念念的糯米鸭，这个鸭子是提前把肉片下，然后把糯米压上去，先蒸再炸的。它是那种因为用大油炸过，你会觉得有点油，但是吃起来丝毫不会油腻。它糯米就是刚刚好能综合鸭皮的那一丝油。而且我跟你说嘛，他们家这个糯米啊是祖师爷级别的，真的吗？假的？边边是真的哈。很久很久没有一边吃饭一边喝橙汁了，这就是小时候吃老川菜的记忆。干杯！口水鸡，它精髓就在这一勺一勺的红油当中，而且它的鸡肉摘得很小块，红油很香，鸡肉很小块，很入味，椒麻味还挺足的，麻香麻香的那种。来一坨鱼肉，它那个鱼子新鲜，我们去的时候它那个鱼还在拌，它那个酱汁里面是勾芡炒过的，有芹菜和姜汁儿，那个姜汁儿特别香，酸溜溜的，这就是典型成都的那种鱼香。锅巴肉片，它这个肉片是又复炸过一次，而且是那种小米做的，这个更酥脆更香，在油里面久泡一会儿，你也不会觉得泡的稀里啪很难吃。加一个猛火爆炒的兔儿，兔子很干香，辣椒味很足。我个人觉得，如果你要下酒的话，可以来一个这个菜。下一个是他们家的老坛子，而且是还有猪尾巴和猪耳朵的。它是从一个坛子里直接给我们倒出来的。如果吃西芹的话，你每吃一口就倒欠你一口热量，热量真的特别好吃。这是他们家自己搞的无骨鸡爪，而且辣度是刚刚好。所以我觉得上来他们家你们就点一个香酥鸭，然后一个口水鸡，整俩招牌的特色菜，像什么鱼啊，整个什么锅巴肉片，然后再搞一点清爽的凉白菜。这个是我朋友他们2个人狂夸的焦糖布丁，它这个好细腻啊，果然能在玉林这条路上站住脚跟。都有几把刷子，不仅这边是有茶楼和棋牌室的，甚至他们这边的包间还能帮你免费布置哦，和免费的表演。所以最近有想吃川菜的朋友可以看这家全门可冲。说大哥，推荐成都的资格老店第6期，在三友路开了20多年的老店，扎扎实实的老辈子严选。哦哟，老辈子在订餐哦。先来这个糯米鸭吧，我们开了27年了，这个糯米鸭就卖了有27年，好多老辈子些都冲着这一口来的。我跟你说嘛，我们把鸭子买回来，把骨头取了，把米铺起，蒸到来发，带那种卤水的味道，很香。一口咬下去，它那个4层口感在里面叠加，很香。下一个吃鱼儿，他们是点这个鱼就会送这个馒头。和鱼吧，这个酱是非常好的盖
盖住河鱼的腥味儿的，而且还是勾了芡的，芡汁非常的浓郁，所以可想而知这个东西来蘸馒头有多好吃。这个酱汁我们打包回去下面吧。下一个凉拌鸡，这个师傅说他们每天要卖100多只，我个人感觉味道其实是偏重偏辣一点的，油香味很足，甜味度也是给够了的。他们家这个鸡就是如鸡得红油，配得不得了。下一个是他们手工现做的玉米粑粑，它更糯更厚实，吃得出来它里面是有玉米粒的。这个汤就是那种你喝得出来，它就是真材实料菌子加鸡肉的味道。哇，这个汤是真的好喝，你看一下我们直接见底了，这个人都喝了3碗了。他们家就是那种很传统的成都川菜老店，菜都是现点现做，讲究真材实料。下一个上桌都还在咕嘟咕嘟沫片的沸腾蛙，四川水煮肉片的辣度，而且他们家真的就是那种典型成都老川菜的代表。1楼是大厅吃饭的，2楼是包间，3楼就是他们的棋牌室。所以最近有想吃地道资格川菜的朋友，可以跟着去门口冲。大学附近就是通往美食天堂的大门，品类多，价格划算，所以我来川大这只干一件事儿，猛吃。这口烤鱼算我在成都吃到T0级别的那种烤鱼了，过来还是要排火慢烤啊！妈呀，烤我来得早，现在是工作时间7点14分，我后面排上了。其实你们每天大概卖到好多烤鱼了？烤一根要好久？10几分钟，加助餐，加一个炒料，基本20分钟。要得。老板儿，你们这个烤鱼有啥子？主卖3种，鲫鱼、鲈鱼还有翘嘴儿。推荐哪个嘛？主推是鲈鱼，其次是翘嘴儿。师傅就在我面前烤，手肉吃过来更香哈。他把鱼放在炭火上慢慢烤着，撒一遍料，撒一遍蒜水，然后不停的翻面，保证2面都烤得焦焦脆脆，但是里面的肉非常多汁，在高温猛火的炭烤下，把鱼烤到外皮微焦，鱼肉微嫩，再2面撒上料，我以为这道菜就成了，没想到吃了这鱼就好了吗？我还没好久还炒料，还炒料过。他们家烤鱼香到什么程度？在隔壁桌吃饭的朋友们跑到这儿来点了一条鱼，打包过去吃。它这个是一整只鲈鱼烤好，放进铁盘中，再把炒好的料淋在上面，这样鱼肉会更加进入味道。他们家这个是鲈鱼，烤鲈鱼算是我个人第一次在成都吃到，真是原神奇的口感，所有东西，很像在吃那种清蒸鲈鱼的嫩加烤鱼的鲜香，感受一下这整块鱼肉都是有刺。如果你觉得它味道不够的话，可以在这个汤汁里浸泡一下。海鲈鱼它是只有一根主刺，没有什么小刺，而且它这个鱼肉特别嫩，一铲鱼肉就下来了。鱼肉是大坨，原来外皮有点焦，但它吃起来依然是很嫩的。它里面有4种素菜：豆腐、土豆、青笋条、花粉。我的建议是，你们来了之后就直接把这个料给赶到下面去，让它浸泡汤水。而且烤鲈鱼还有一个好处是，它没有河鱼的那种鱼腥气。每碗饭感受一下这一口的幸福感。它这个烤鱼的香气其实吃起来和那种干火就是很香辣，但是又不会辣得很过分。下一个猛火爆炒花甲，它这个花甲是那种油香的辣，而且花甲都有还有甜，好蒜蓉生蚝，肥美鲜嫩，生蚝还带着蒜水的香甜，直接滑进你的嘴巴。老板儿帮大包嘛，他们家分量还是蛮大的，所以最近有想吃地道烤鱼的朋友可以赶紧到门口冲了。这就是川菜的实力，直接把人吃了打嗝。阿姨，你每天宰了好多份鸭子嘞？师傅，这一路鸭子要多久出呀？1个小时。青石桥这家冒烤鸭应该是好多成都人心中传统冒烤鸭的扛把子，在这边一开就是几10年，老辈子也选，属于是那种我外地朋友点名要吃点成都有特色的，我就会带他们来这儿吃。这个冒烤鸭真的有点来头，它是提前把鸭子制作好，往里面塞入香料，在灭了火的高温的炉子里面拿进去焖，焖出来的烤鸭会更加入味。它这个烤鸭是先冒了，用300度的石锅给你装好，再淋上汤汁。他们家这个真的是我从刚刚读大学就一直在这儿吃，就是这个味道，猪油香气非常重，皮其实在汤汁里面已经泡软了，带丝很香。它那个鸭肉吃起来真的一点儿都不柴，而且还有一股淡淡的果木香。他们家烤鸭这么多年了，还是我心中的。而且我这次来发现他们家好像有重新装修一下，跟之前来这不一样嘞。他们家除了冒烤鸭，还有冒鸭肠
和鸭血，鸭肠很脆，而且卤水香气很浓，上面是垫着豆芽，我真的好爱这个豆芽，它上面还带着一股花椒的椒麻香气。鸭肠是脆韧的那种口感，但是豆芽又非常的脆嫩。他们家做鸭非常有一套，不只有焖烤的爆烤鸭，还有这个明炉烤的片皮鸭，这玩意儿一定要趁热吃。明炉和焖炉烤出来的鸭子颜色是会不一样的。它这个片皮鸭还有一个吃法是拿来蘸白糖，我觉得它那个皮去蘸白糖反而更好吃。火爆肥肠，它这个做法更偏自贡，但是它这个是有改良的，没有自贡咱们辣，有油气又香，火候拿捏的很准。这个豆瓣鱼它其实很关键的是这个里面的料，川菜很传统的豆瓣的做法，白菜红油很足，但是不会过辣，又很香，鱼肉就非常的细腻。他们家蟹黄豆花是自己做的，里面是还有切柳，好香啊！它的蛋黄炒的非常好，宫爆鸡丁好嫩啊！它这个鸡肉勾芡勾的很好，它这个花生是非常深脆的，群线花是超的，辣椒看起来很多，但是吃起来其实整体是那种甜甜的。它这个皮蛋还蛮好吃的，看起来不像是那种预制的。所以最近我来成都玩，想吃地道川菜的朋友，真的可以看看这家金门可冲。店长多少钱？9.9的吊龙啊！老板，你们这个吊龙限不限量啊？限量的，先来20把。先煮后烤，我也是第一次吃。好菜趁热吃哈，有任何不满意我们是包退换的哈。吃完了可以退换吗？嗨嗨，今天来九眼桥居民楼下吃一家炭烤烧烤串，据说他们家吊龙9毛一串，而且是先煮再烤。跟着我去试试吧。吊龙9毛一串，素菜1块一串，9.9的吊龙啊！先来20串，这个菊花纹理好漂亮，来点。老板学好了。牛肉给你烤8分熟行不行？牛肉8分熟嫩一点。落座咱们先收获了瓜子、西瓜。你好，你们烤串好了，好菜趁热吃哈，有任何不满意我们是包退换的哈。吃完了可以退换吗？只要不满意都包退换。哎呦，这么大气！小姐姐，你们这个啤酒是怎么个事儿啊9块9一杯，29块9一个人自助。哦，那帮我们来一杯吧。好的，先来一把小吊龙吧。它这个是先在牛骨汤里煮一下，再用炭火慢烤的。肉质很嫩，而且很紧实。这个肉串它是给我们烤的8成熟，这个是雪花牛肋条，9块9一串的肉串。这个比刚刚的吊龙肉质更紧实，非常的弹牙，而且有一股淡淡炙烤过的烟火气。我刚刚吃的是好看的肋条，他吃的是丑肋条。我朋友一直给我剩了2串了，感觉丑的更好吃呢，丑的就是很松散的样子，但是它肥瘦相间，让我吃的更得劲儿。谢谢。雪花小串，感觉这个肉更嫩，很像那种菲力牛排的口感。凤梨的牛肉的紧实，搭配凤梨的多汁儿。你快尝尝有多好吃！来个小彩椒吧，自己嚼一块牛肉，嚼一块红椒在嘴里，咯吧咯吧炒肉了。来串牛油吧，牛油是我本人非常喜欢的一个品类，它是那种越嚼越脆的口感，奶香味很浓。口蘑虾滑，虾肉的嫩滑和口蘑的嫩滑是完全不一样的，虾肉非常的 Q 弹嫩滑，但是口蘑的嫩滑是多汁的嫩滑。猪五花，这猪五花是提前码过料的，你要是先吃牛肉串的话，你就会觉得猪五花还好。来到素菜的部分啦，素菜人家都是1块一串的。再来个腐竹吧，它这个腐竹很入味，很像油多板辣条节的，它就是边边上焦焦的，但是蛋心很嫩。让我给他们家做个小排名的话，我个人觉得吊龙肯定是排在前面的，因为价格划算，这个肉厚实又新鲜。然后就是那个丑肋条，再是雪花，其他的你们就看着点。我们2个女生最后吃了135，还打包了1份，这个价格还是挺划算的吧。好，所以今天有想吃炭火小烧烤的朋友可以看一下金门酷冲。